呗。好的，仔细看，食指上面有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把它拔下来，现在扔上去，再来一次，拔下来，扔上去，特别快，对不对？接下来进行教学，其实非常简单哈。首先正对观众说，这里有一个这个圈圈套在手上面，好，然后说我要把它拔下来，然后当我挡住。